这一台15 Pro Max 说被车碾爆，现在无法开机，我们看一下能不能修复它。那这一台目前看起来中框还算蛮直的哈，没有变形，但是这个萤幕已经裂爆了，外屏也粉碎。我们先把萤幕拆开看一下。那拆开了，我们第一时间先来保护这个面容组件。我们拿出一片全新的，来看一下能不能开机。面容是可以录的，但是前镜头好像是损坏了哈，我们来看一下。后镜头没问题哦，那前镜头整个黑屏哦，整个黑屏。喂，哦，那这功能我们试了一下哈，就萤幕损坏、前镜头损坏，我们需要拿一个前镜头来测试看看是镜头的问题还是主机板端的问题。那接下来我们拿出一个原拆的前镜头总成，我们来测试看看。这是原机的。那我们来打开相机测试看看，后镜头没问题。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打开前镜，哦，它会有出现2个问题。第一个就是像这样会卡住，但是能开启，但是没办法正常工作，因为它前镜头它有做了加密。那所以呢，这前镜头我们更换之后，第一个我们必须要来刷机。那第二个呢，因为我们更换的是整个总成，那这上面除了前镜头以外，它还集成了 Face ID 的元件，所以待会呢，我们要单独对这个前镜头模组把它切开这个铁框，我们来单独来更换这个前镜头，才能够实现 Face ID 工作也正常。然后第二个问题就是说，我们还要接着刷机，那这样就可以排除这个前镜头模组的问题是排线的问题哈，而不是主板。那我们接下来更换前镜头排线。我们先对这个镜头来进行保护。那我们先对这一条哈，这个是原拆的，我们这个要取出前镜头排线。那这个排线它是走在铁框的外面，我们先对它进行排线的预热。哦，稍微预热一下就可以把这个排线给撕开。那接着我们用这个切割笔，我们把频率道给切开。好，我们把边框上的白胶给弄掉，那这个铁片就可以下来了。那这一个就是我们要的前镜头。好，那好的排线我们已经取下来了。那一样的方法哦，我们来对这一条本机的排线来进行拆除。那因为这一条是好的，我们要先对它的那个 Face ID 排线来进行保护。好，一样我们来锯开这个铁片。
好，那这个铁框我们就拆下来了。好，那这个新的前镜头我们给它固定好位置，然后在它旁边那边打上胶水，然后再用紫外灯来固化一下。这边也打一点胶水。那固定好了，我们再把这个铁片。最后呢，这个铁片上面我们也打一点胶水，将前镜头排线再给它折回去。好，固化一下。好，那这个前镜头我们单独更换完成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是要进行刷机。好，那我们现在对这一台做保资料进行刷机。那我们来刷机完来看一下前镜头。哦，前镜头没问题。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还需要来看一下脸部辨识是否正常。哦，脸部辨识也是没有问题的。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把整机，因为客人他还要更换一个原厂授权的萤幕哈，那我们先来跟他更换那个萤幕。那首先我们先对这个旧的防水胶条，我们来去除干净。这里面还有碎玻璃，那它因为这个是可能摔到，然后又被车碾到，这个地方框都有稍微的痕迹哦，有点变形了哦。那这个如果说要恢复到原厂的气密性的话，这个框肯定是要更换的。但是这个框如果再更换，这个现在框新的很贵，再用棉花沾点酒精将边框灰尘给弄干净。那这就是我们防水胶条除完的效果。再来贴上一张新的防水胶条。然后拿出原厂授权的萤幕，有附上新的螺丝。擦拭里面内部的指纹。最后打上尾部螺丝，将这台15 PM 放入保压机进行保压。
那开机呢，它这边一定会显示一个荧幕的重要通知，未知的零件。那我们现在来跟它连电脑来跑一下诊断。跑完开机到关于本机这边看，已经可以显示 Apple 原厂零件了。那这一台15PM被车碾爆的机子，我们已经修复完成了。今天的影片就拍摄到这边，喜欢我们的朋友请持续关注我们，谢谢。影片结束喽，想看更多影片，欢迎订阅我们。那胜哥会不定时的更新维修或搞笑的影片，那欢迎留言给我们。